九本卦所推，故名为本卦序。因其一先天八卦位次，故名为先天64卦序，或伏羲64卦序。此种卦序，谓图有方有圆，有平列，有竖立，其象虽殊，致用略矣。而其别于他类者，顺八卦之位次，是本卦之分合，无交错之用，纯先天之象，盖其变化少，而生育之功不见，借以定天地之位，变气数之差而已。故后人多不晓其意义，不过被命象之一格，而谓他卦参正于耳。又有本宫卦序者，则依文王八卦位次，
用，为大甲所本，于战法是先天用法，古人常取之以不是，至今犹传。与后天卦序有相产发也。此外有合阴岁序者，亦有数种，如以八卦8公分后4季者，以乾坤2公分后12月者，以64卦分后全岁，一卦6日7分者，其立详各家书，皆传自古，为地属家所用，亦本先天卦象，推其变化，而应于岁时，无不合也。盖卦象包罗无尽，其变化随用而见，除非限于一例也。天文地理，日月度数，星辰产次，山川里程，人物形体，皆有所象，审而明之，无不符合。故不仅象于事，有一条新的路呢，亦不只象于事。新的路进去。